下来我们要介绍一个，就是说，当你的期望值乘上 A 倍，加上另外一个乘上 B 倍，好 ，A Y 加 B Z， 好，这样的整个要求期望值，好，这样子的话要怎么算？好，比如说 X 是代表 X 1到 X 2，好，那 F X 是它的几率函数，好，就是 F X 1到 F X 2，那么 Y 是具有 X。好，这个 x 就是这个了哈。那 z 呢是 h 有 x， 那它都是啊数值函数，好，就是实数的数值函数啦。好，那么要问说这个把 y 乘上一个 a， 把 z 乘上一个 b， 整个再去求它的期望值的时候，那它应该是怎么算？好，那其实它会等于。y 算完期望值乘以 a，z 算完期望值乘以 b， 再加起来 b。好，好，那我们来证明一下，就说你这个期望值，那我们说在前面我们讲过，说期望值就是说把这个数值再乘上它的几率，那这个数值就是 a of y 其实是什么？具有 x， 那每一个就是 xi， 好，每一个 a 乘上具有 xi， 那 b 要乘上 z 是 h of x， 所以是 h of xi， 好 ，b 要乘上 h of xi。然后这整个要乘上它们同时发生的几率，就是 x 等于 xi 的时候，就是 f of xi 啦。好，这样子乘起来，在最后把它加起来，这个就是你的期望值。好，那我们要知道我们的 sigma 其实它对这个是可以有分配性的，好，分配率。那当然这个式就可以乘进去，所以你就会发现说，哎，那就是第一个是等于这个，再加第二个是这个。可是这个常数 a 可以提到前面，所以它就会变成 a 乘上 sigma 就有 xi 乘上 xi， 所以就长这样。还有这个是 b， 同样常数也可以提到前面，所以 b sigma h of xi 乘 f of xi，b sigma h of xi 乘 f of xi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说这个东西不就是我们刚才讲的，就是说你这个。值乘上你的几率函数，然后把它加起来，这不就是你的期望值吗？对，期望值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 y 的期望值。对 y 来讲，这是 y 的期望值，所以它就是 a 乘上 y 的期望值。同样这边就是 h of x 的话是 z， 所以这个是 z 的期望值，就 b 乘上 z 的期望值。所以这个就会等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就证完，对。